呀，莹莹这么开心啊！我们出发去村头买菜。莹莹要去小卖铺买了一根冰棍，后面她不吃，给爸爸吃了。我们回来了，回来了，莹莹下车。硬车没得车，连坐都没得坐，就不得坐呗，谁让你胖啊？哎，是不是莹莹哦？回来啦！把电车放在莹爸的叔叔家，妹妹和奶奶在亲戚家吃晚饭，没有回来。控制他，想去倒水了。莹爸是这样预防莹莹的这个动作。到处乱跑，回家一趟，又跑上山了。哇，这个龙眼开花了，芒果也开花了。这棵是什么啊？这棵啊，是不是柚子啊？哦，柚子树，朋友们看一下，这棵是柚子树。这个龙眼你看开花了，结果了。回来喽！哎，小猫咪坐在你的裤子上，莹莹，拿到厕所把裤子啊，拿到厕所。莹莹回来了，才舍得拆这个雪条，已经半个小时多了，我感觉已经融化了。就他丢垃圾桶，他丢到外面，你看今天反骨了。平时他会丢到垃圾桶的。走开，妈妈！拿到厕所，裤子，你的裤子拿到厕所去拿。对，拿到厕所去。他玩是水换的裤子就丢在这里，一条雪条融化了，回到家拆了之后融化了，你看丢在地上，没得吃了，在外面舍不得让我拆开。耶，你看鱼今天呢，大鱼。你不是喜欢吃鱼吗？跑那么快干嘛？不是，他就这样举，他以为是什么？这条鱼太大了。对的。太小条都鱼刺很多，所以买大一点的鱼放冰箱可以吃2餐了。剁椒鱼头，那个猫都馋得不得了了，在上面那里叫。啊，莹莹在上面放水了，那我要上去看一下先。也跑到2楼玩水了，我看它关水没有？关水了，没有水了。它放了水了，就在这里玩。还在这里流下去这个水。我们这里的水是从大山那里流下来的，就是上面那些大山那里流下来的，流到我们这个村里面。这边是我种的芦荟，还有一点韭菜。生的怎么给它吃？起码煮一下先嘛。啊？喵的不用煮。哎呦，倒在那里，等下莹莹拿来玩哦。吃完了，等下我就撒出去了。吃完。莹爸已经炸好鱼了，我下来看看。我看莹莹她炒菜。今晚我们4个人吃饭7点钟了，奶奶和妹妹还没回来。那莹莹要吃饭喽，吃的好香。这样子拿勺子，莹莹，这样子拿。对了，不习惯。我挑了好多鱼刺出来了，我怕莹莹不小心吃到了，她太爱吃鱼了。莹莹很喜欢吃葱，也喜欢吃鸡肉、鸭肉、猪耳朵。莹莹不挑食的，什么青菜都吃，妹妹好多都不吃。莹莹57斤，妹妹39斤。喂狗。搞个鸡肉给它切，搞个肥的，可以了。够吃了吗？哦，这么小，它又不是很大，很大，你再喂多点啊。莹莹，你吃饱饭了吗？出来喂狗，喂狗。对的，给这么大盆它吃，不知道它们能不能吃完呢？开始吃了。猫猫的呢？
猫还没喂啊。猫都喂了那个鱼了。哦，刚才你吃过鱼了，小猫。莹莹已经吃饱了，坐在那里挠痒痒了。耶，回来了！你怎么穿姐姐的衣服，妹妹？啊，去玩的开心吗？开心开心。合适你穿的吗？这件衣服？我奶奶给你穿的。奶奶给你穿的。长草娃娃呢7点半才回来，都没有去领啊，长草娃娃，改天再去领。哦。合适你穿的这件衣服啊？嗯。哦，是姐姐去年的衣服。都不。上来，莹莹，那艾草糍要不要吃？妹妹跟奶奶去做回来的哦，要不要？那给你吃。再来冲凉。他不吃我吃，还不能睡觉哦，在那里转着被子要睡觉了。我今晚吃了3个了。好看。泱泱也来了。你有份做，妹妹？你那么厉害，你会做？会呀，他好厉害，这里做到好多个了啊！你做到好多个是吗？妹妹，你吃不吃？不吃。你吃饱了吗？吃饱。